豆的小跟屁虫。妹妹来到家里已经一个多月了，还整天屁颠屁颠的跟在土豆后边。小小的个子现在都敢揍土豆了，知道土豆是让着他，一直还要往上冲。土豆都被打到角落里去了。好了，你们两个别打了，快过年了，你们两个和谐一点。看看我给你们准备的卫士新年大礼盒，满满一大盒，你们平时要吃的都集齐在里边咯。有他们家的猫粮、卵磷脂、复合维生素片，还有化毛球片，这个差点忘了，带上你的牛牛披风。最后还有一张寄养卡片和一张小猫咪贴纸。哎，宝宝，新的一年里卫士陪着你和妹妹一起长大，一定要健健康康的哟。土豆带麻剂。妹妹太皮了，又在这里掏土豆，小短腿够不到很生气。哎，今天妹妹抓椅子啃椅子皮了，我还以为是跟着土豆学会的，没想到过了一会儿土豆去教育妹妹了。哎呦，看来是我错怪土豆了，奖励给土豆一个猫条吃。妹妹还在后边啃呢。哎，来给土豆抢吃的了，就知道土豆抢不过他。哎呀，小家伙直接叼走了。哼，哎呀，土豆别生气，我再给你开一个。这个猫条足足有16克呢，够你吃到开心啦。里面添加的欧米伽负三有改善毛发的用处，五星级鱼油安全有保障。土豆，妹妹又啃椅子啦。土豆洗澡剂。快过年了，带土豆去洗个澡。土豆你看这么大的老鼠，这老鼠怎么长得有点像那谁呀？原来土豆怕老鼠呀，你个小松猫。老鼠都揍你了。老鼠都想跑出来揍你了。好了好了，去洗澡啦。土豆又来了，啊，今天给他洗呀，一小心。啊，我怕宝宝好不好？好啊，同意了啊！两极反转！妈呀，你干啥呀？你干啥？哎呦，好了好了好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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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了，豆豆出来洗澡了。你瞅瞅你这手脏的，小脏猫，走！哎，去哪儿？回来！过年回来一趟老家，造成这个样子。不要！你怕的。今天用这个再三的精润 SPA 免洗手套给你洗，先搓搓你这个最脏的小爪爪。这个手套是含有清洁成分的无指手套，想撸哪儿就撸哪儿，撸一次就等于洗了一次澡，这样一搓就洗好了，太方便了，简直是懒人神器。看看你搓出来多少脏脏。哎呀，再稍微吹干一下。哇，这也太可爱了吧。